太丰富了，随便做吧啊。哇塞，这会不会太舒服啊？哎，可以放旁边。哦，漂亮！哇塞！哇，目光很酷。雨天又不见了，雨天又还没起来，雨天又还是敷脸吧？哎，对啊，他做雨天呢。刘老师，你帮我拿杯子吗？有这边。我觉得周雨天要让雨天吃啊，他想利用他的天真无邪逃避受卡的骑乘。我们把雨天都吃掉。对，没有，他在烤，还在烤啊。哦，他很屌，他在压线呢。嗯，他压线。现几点？7:54。哇塞，好屌啊！哎，准时啊！他一来啊，我们就集体站起来离开。没有，我们马上吗？这个吃饱啊，拿东西站起来往。真的会福利啊！我要喝。来，早晨吃早餐，雨天。早，是吧？撤，不是。不是8点吗？哎，大家怎么都走了？怎么回事？不是说8点吃吗？你8点吃啊？现在7:55哎，7点就吃了。你先吃吧。吃什么？早餐。哪里有早餐？哎，好了，回来了，不要再走下去了。不用了吗？回来了。哎，怎么了？已经吓到了。周雨天，你们几点？你们几点？太好笑！几点来吃的？7:45。7:25。雨天刚有吓到吗？什么？我们都站起来。没有，我想说你们是不是很早就来吃了？对啊。没，你刚我们走，你会不会有压力？还是还好？还好。那我们走喽。好了，不要走，不要走。你都已经讲得这么绝情了，开玩笑，我们无所谓啊。哇呜哇！有没有听过？有。好猛啊！唱又找不到，算了，还给你。很赞嘞！赞，赞不赞？赞！啊！我找到路标。IMB 哦。